近日，马赛艳舞短片在网络曝光后，他和汪子琪、富婆 Laura 的一段三角激恋再度成为话题。再度成为新闻人物的马赛被 TVB 暂停任何工作。他近日回 TVB 向高层乐易玲解释，并见传媒3度落泪，表示自己并无该片段，已将此事报警处理。他承认还有其他片段，只是私人的片段。他表示会为自己的行为负责，亦曾为过去的错爱而患上抑郁症，但自己会坚强面对，放下以往，勇敢向前行。